太平洋、西南海邊，美麗到台灣隨情，昔日受外邦統治，今日獨立出頭天。共和國憲法嘅基礎，各族群平等相互助，人類文明，世界和平，國民向前，貢獻才能。世界由上帝所創造，美麗到台灣最好，上次被前人居住，建國得上主蔭庇，主耶穌國家嘅君王，理想國前途嘅盼望，努力爭取仁愛公義，在地一天手足同心。